鸟儿的歌唱。那是一个金色的秋天，小猪在果园里摘苹果。这时，青蛙弗鲁格跑了过来，他看起来很伤心，有伤心。小猪说：“小猪说：“我发现了什么？我发现了一样东西。”你说吧，你接着，你别动了，你不要动。哎，你能不要动吗？我们录完，你不要动好吗？这个全录进去了，你说嘛？我发现一个东西。我发现一个东西。我们一起来去那边的草地上看看吧。小猪跟着弗鲁格一起出发了。稍微快点，在路上，小猪有点着急，他想要快点走。知道发生了什么？他们却来到草地上，却看见一个，这是读只，弟弟妈妈第10遍纠正了，一只口字底下一个角是读只，黑鸟一动也不动。弟弟你快点躺在那里。他不得看呀，弟弟看字都不认识了吗？他看呢？他看起来像在睡着了。小猪说：“他们的好朋友小鸭子也着急忙的跑了过来。青蛙弗洛格对小鸭子说：“我们小声一点，这个小黑鸟睡着了，可是小鸭子说它看起来像是生病了。圆圆的小翼子，小兔子从森林里走出来。我来看看，小兔子说的，知道吗？他弟弟单人旁加上一个也读他死了。弗洛格问
是了，什么是小兔子看了了看蓝色的的天空，空，所所有有的的东东西西都最后都会是我有有一天天等等我们老了也也会会去一个很远。远的地方。也小兔子子回答：“他们们想想为为小鸟儿儿做做点点什什么。么？三三个个人人一起且把把它抬抬到起上下下的，的草地上。很棒。他们在草地上挖了一个很深的洞。兔子小声说：“鸟儿一生都在为我们唱歌。现现在在它它可以停停下来睡一个很长长的的觉觉了。大家小心的的把小鸟放入入洞洞里。里。请弗洛格弗鲁格还还找找了了很多一花朵朵放进进去。弟弟能不要弄衣服了吗？最后用用泥泥土土把和和石头把洞口盖了起来。回去的路上，大家的都没有说开口。话。弗洛格跑跑到大家面前，大叫起来：“我们来玩游戏吧！”他们又闹又笑，一直玩到天黑。我们要开心的玩过好每每一天。青蛙大声的说：“大家高兴着走在回家的路上，一只黑鸟在树上唱着美动动听的歌。嘿。嘿，we